算也沒一種方法評論什麼講對或錯，只需知道別年裏你對我失望，無懼世事變改，還是越難越愛，為你所以在期待，花開花落至少這一季，被甜蜜蓋過了傷害，無負跳入愛海，沉重越來越愛，就算一切沒記載，軟弱會再有氣概，跟處境比賽，在途上就